第二十八题，达悟族人将飞鱼做成鱼干的主要目的是下列何种原因？在前面的题干叙述中，做鱼干的第三步骤就是抹盐。那么利用生物所学过的渗透压，这时候会减少鱼里面的水分，也就是所谓的腌制。因此第二十八题问我们说，达悟族人将飞鱼做成鱼干的主要目的是下列何种原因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减少水分留存鱼身中，来达到腌制的目的。